在台南县的新营就可以看到这个日本式的房子。哦，这个是古老宿舍啊，修建的呢，整修好了，你看。哦，哦，进步的哈，大同路39号。哦，那庭园气息耶。哦哦哦，种这个是竹子哟。哦，哦，还有庭园哦。啊，好啊好啊，还有庭园。啊，真好真好。